迎进入 FMXM 暴力之地。刘伯欣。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没想到是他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是陆克然，陆克然。你好，我是刘伯欣。啊，你好。我有点没事，你也挺尴尬，没关系。是是是，没关系。哎，那我应该坐哪儿呢？我坐哪儿呢？我坐哪儿？非常的尴尬，坐得远也很尴尬，坐得近也很尴尬。那我就坐你旁边吧。来来来，我们坐一块儿。我刚刚也是这么想，不然你说我坐这儿，然后你坐在那儿，就会特别的尴尬。就是咱们就大方的承认，尴尬是一件不需要抗拒的事情。是的。下一个谁啊？怎么还不来啊？我猜下一个也是个很尬的人。我来喽。嗨，你们好。宋琪。你们好。没多久的麦。哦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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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刘伯欣，嗨，雨琪。第一次见真人，感觉见网友一样。坐坐坐坐坐，我坐哪？我坐哪？啊，所以我们要一个一个等出来，对不对？对的。有睡好吗？你看我肿成这样就知道了。这还肿哎！肿，我今天早上真的太肿了。你们都多大呀？我挺老的。没事，显得年轻。我更尴尬了，我走了。但我看到你的痘痘了，熬夜熬的呀。不好意思，能把宋雨杰拖出去吗？我不想跟他坐在一起。保护一下我方艺人。就是脑回路非常的清奇，非常厉害。雨琦来的真好，会聊天。都多大呀？我26了。26，哎呀，那我们俩还是比较小的。但我看到你的痘痘了，整段垮掉。我马上把你拎出去，我靠！你的空气流还想不想要？我这一季就克你，我跟你讲，你小假睫毛都给你全摘了。那不要。不是你干嘛？你以为自己假？真的是，不是我看背，你又瘦了是不是？不是你干嘛？你大包小包的，你干嘛？你搬家？不是，他们中间没有补妆时间。你也太实在了吧！我带了水，还有那些补妆的东西。哎呦，哎呀，吓死我了！欢迎进入 XXXL 暴力基地，吴宣仪。We both know that 时间总是不太够 Fight all this speed 这宇宙只有你我 Hey you're my honey 无时无刻想拥有你
你就是我想要的 homie。